只大胖猫，过来跟我讨鱼吃的呀！哎呀，又来4只啊！神出鬼没的。这还有1只呢，这全都是来跟我讨鱼吃的。我可经常空军的哦，不一定能钓到呢。快，赶紧的！小灰灰着急了。别着急，第一干没口很正常的。哎呀妈呀！你又是啥时候来的呀？还是没口啊！哎，上鱼啦，上鱼啦！中！哇！好像是双尾呀，刚刚上鱼了！哟，不小呢。嚯，要不要？给，吃吧。给，他不吃你吃。算了，换个猫咪吃吧。给。哇！吃上了。钩子怎么弯了？刚才好像上了2条，脱钩了1条。修补继续用吧。哎呀，又上鱼了！有点力气呀，小鲤鱼。这条可以直接飞上来。小胖胖1条，给。吃上了。白了！快，什么鱼？又是小胖胖1条，给。这么大你敢吃吗？小队员真是出息了，吃上啦！他俩乖乖的等呢。哇，又来鱼了，又来了！小白条，给。没人跟你抢，他们都乖乖的等着呢。等会儿啊！这条瞬间的发力真猛啊！哇！稳住！这条还真不小呢。什么鱼？力气这么大！上超网！快整上来了！哇，漂亮啊！给。拿走吧。咋的呢？发啥呆呀？他看都不看一眼，小队员。估计他们都不敢吃。这还躲着1只呢，等好久了吧？不敢吃，我们给他，他敢吃。给。吃了1会就吃饱了，分心了，不知道去玩啥了。猫咪这个好奇心呐！快下来！爬这么高，真羡慕啊！又来了，又是小胖胖，给。又归小队员了。吃上了，就知道发呆呀，小韩寒。白了，哎，罗非，小罗非来了，给。吃上了，这会都是小罗非了，给。吃上了，都吃饱了，收干吧。鱼没吃完别浪费呀，给。吃上了，收拾干净，给。风决定要走，云怎么挽留曾经的